再就业男团吃的馒头榨菜，打败了内娱嫌弃冰箱里有碗的真诚。我先帮节目组的工作人员吃，看他有没有问题啊。在如今高贵的内娱，不会吃鱼子酱是要被嘲笑的，冰箱里有碗是要被嫌弃的，到素人家里蹭饭被拒是要甩脸子的。而再就业男团能享受的了大餐，馒头泡面也能吃得一脸满足。荒岛上用简陋小锅煮出来的面，哥几个吃的比谁都香。还有吗？倒汤干嘛？那你应该多来点。关键是他们离开之前还不忘收拾好场子，把那个空瓶子都放这里了，都放这个箱子里，空的都放在箱子里。他们能享受5星级酒店，睡100多一晚的标间也毫无怨言，还很知足地表示环境好，还挺干净，这个好，这个落地窗，我们这挺好的。还有去漠河的火车上，哥几个连腰都直不起来，却十分享受这趟旅程。别的艺人在镜头前卖惨，表示自己账户里只剩100万，观众并不买账。考古老姚就知道什么是真惨。当年为做专辑，老姚开了炸鸡店，骑自行车为顾客送餐，旁边呼啸而过的全是大车，甚至想过哪天自己没了，就让路虎把自己银行卡里的几万块钱拿出来出专辑。卡里还剩了几万块钱，然后我天天骑着自行车从东四环骑到后海，路压碟一直就发不了，然后我就把卡的密码告诉路虎，我说万一我哪天挂了，讲你帮我把这张发了，肯定能卖钱。或许正因为他们都从底层打拼过，都是被观众选出来偶像，所以从未忘本。当被小朋友问到哥几个是不是明星时，王栎鑫脱口而出的一句话，彻底明白观众为何爱这群老 baby。我们不是明星嘞，我们是住在旁边的这个邻居，刚刚搬过来的。邻居，我们刚刚搬过来。我知道他。哦，都认识我吗？认识你，开心啊！哎呀，谢谢。王栎鑫说，我们从出来的时候就带着一身泥巴味，他们从没有觉得自己是明星就高人一等。当内娱明星不理解为何冰箱里有碗时，哥几个会想着把吃不完的剩菜打包回去，甚至胡子头天没吃完的油条也会留到第二天。在208云集的内娱，再就业男团给大家的感觉仿佛从来不是偶像明星，而是身边的朋友。陈楚生喝多了白茶后，会豪言为工作人员加工资，远远握着东北王大姐的手，称这是有福气的手。王栎鑫被网友偶遇在小饭馆吃饭，看到有人拍摄，胡胡会转头冲路人微笑示意。看多了蹭饭节目，再就业男团亲自下厨招待素人的情况还真是第一次见。节目中有活他们从来都是真干，到鹅厂清理鹅粪，年下组3人那叫一个卖脸。太干净了，比我们平时干净太高了好几个 level。我对你们这个节目组又有了新的认知，原来是真干。节目中再就业男团从不占素人的便宜，钱不够就找导演组建，不和百姓讨价还价。苏醒更是坚决表示不干刷脸的事。刷脸不行吗？不行，我们从不干这事儿。当胡子和远远第一次穿10几万的衣服，两人的反应给人一种他们在娱乐圈赚钱也不多的样子，尤其是路虎穿上，总觉得他身上有伤。这个衣服十几万是吗？慢点。这你摸着啊，帮你披上啊，感觉上，看这个手工私人这个人已经不知道该怎么动了。站直吧，你腿干嘛呢？是不是很闪亮？看不感觉自己是不会了？哎，还可以哎。哎，是不是？哎。感觉我今天晚上的串儿就得点鲍鱼串。再就业男团17年如一日的真诚，证明了被观众选择的人会再次被观众选择。